俺爸自己在家里。正好这边逢十字路大集，我们上集市上买点吃的，一块回家，回家就不用拌饭了。走，带大家去赶大集。臭子，赶大集你最想吃什么？咱就先吃凉粉吧。走，咱先去吃凉粉。这什么的？什么呢？这个呢？这黄的，这绿的。这绿豆的，这黄豆的。来5块钱的。臭子，咱俩人吃一份吧哈。我怕你光吃不上。抓紧吃啊！你要吃的慢了，可都要我吃了啊！你感觉哪种好吃？这黄豆的，这种呢？啊？哎，没今天是吧？闺女，你吃了吧？吃了吧？吃了了。哦，咱吃凉粉，你吃什么嘞？我吃年糕。走，干年糕。年糕，纯糯米年糕，年糕，纯糯米年糕。今天纯糯米年糕真好吃。这个集市上啊，卖什么的都有。各位亲爱的朋友们，你们还记得这种凉鞋吧？小时候啊，我们这边叫巨兰大凉鞋。现在哈，这种只有集市上才有，用漆皮做的。这个你穿就穿个10年8年的，点儿不是带坏的。俺爸自己在家的哈，来上集市上有卖羊肉汤的，打点羊肉汤，家头就不用做饭了。要40块钱的了。这是满满的2大锅羊肉哈，用柴火烧的，这就是一锅全羊。其实啊，要干好几个朋友啊，在大街上，就这种场景、这种气氛，喝个小酒，喝个羊肉汤，喝个小酒，太好了呀！羊肉汤的绝配是烤排，再来买点烤排哈。都是刚烤出来的烤排，热火的，太香了。给吃5块钱的老板。这驴打滚是用什么做的？纯糯米。纯糯米啊，要8块钱的行。咱这种大集吧，要的就是这种效果。大集上基本上是什么都有卖的，别管吃的、喝的、用的。俺爸应该快下班了哈，我得抓紧回家呀。走，回家啊！爷爷，你大红队我来了。家里有干活吗？哎，收拾呗，你看他爸在家里呢，天天干忙的干活也老不弄呢。行，简单一收拾，那吃饭吧。哎呦，撂到了吗？这个地都老滑。这个地太滑了，是你这鞋滑不？来吧，羊肉汤。这羊汤我有没有怪膻的？吃点油。肉不是很多，喝羊汤比撒点香菜，葱花香菜，这鲜味就提起来了。有盐味吗？行，还好。没盐味再加点盐，这辣椒。再接就能是这个味儿。这家你是专业的啊。真好，真行。盐味行啊。哎，行，别太咸了。有调和了。喝羊汤必须配烤排。烤排。这刚打出来的，可能搁这个袋儿里有点污了。你快吃吧。家里也没拌饭哈，简简单单的弄个羊肉汤，弄点凉菜。
这不简简单单的也4个菜吗？哎，也4个菜，尝尝这个羊肉汤哈。我这个味儿，我试试有点香不了。行。搁点辣椒的。搁点辣椒。他说在大街上吃这个气氛是最好的。啊。你这调这个味儿就是好。烤排。过天我有时间我给你干大鸡去。过天有时间给你干大鸡去。是不？你也从来没在街上吃过饭吧？最少。你在街吃过饭了？没呀。俺没想过。这个时候我就想着在街上就吃个2块钱打个脸糕，没想在街上吃过饭。但是这还也就干10多地。这是那时候那个饭也有，都是好谁上饭店去吃完吃。爸，你给我买的什么驴打滚啊？差点给我噎死了。噎死了！你不好吃一口驴打滚，喝口水，你这刚吃不喝也不咽，教练他不噎着哦，是吧？爷爷，你自己一个人在家，你不无聊吗？无聊。在家里干活。你那个在家陪爷爷吧。行。行。还得上学吧？我替你上学啊？那我替不了。好是学习呀的哈，是吧？学习的，上好学，咱就在家里不无聊。别人给你个烤盘，你干活很累很累，多吃点。好，不离，我送你了。是不是怪辣？辣椒放多了，这么辣。你不是叫少叫放点吗？谁知道它辣椒怪辣呗？没怪辣嘛。辣。俺寻思你别放辣椒，孩子吃点儿。孩子都吃饱了，吃2份吃饱了。第二个去。一回老家哈，到处都是美羊的味道。你往这大街上晒的美羊、妹子。你看这些玉米啊，都要旱死了，全热了，也不下雨。给大家看一下这菜园上总共种了多少种菜啊？大葱、韭菜、豆角、水萝卜、米豆，这是小黄白菜，也是白菜的一种哈。香瓜、甜瓜，这是土豆将拔了哈。这是菠菜，这是小西红柿，还没熟。这边还有茄子。这菜园哈种10好几样我说一下11样的。在农村哈，每家每户基本都是有这么一个小菜园种菜的，基本在家吃的菜都解决了尤其到了这种季节哈，都吃不了种的菜，卖吧又不这样卖的，就是亲朋好友的有没种的，他有种这个有种那个，就相互就相互给点儿，你不给吧也就都老了。你怎么上防晒液？满说黢黑呢，你这是天在外边它不黑才怪了。你往这个米豆底下打挂的，
你要一家人一吃，你低顿上顿的你吃不了啊，都老了，搁这了。啊，哎呀，拯救他，拯救他！你害怕哦？你害怕蝴蝶哦？你害怕蝴蝶？拯救他！超级化暴力冲锋！家里就不住些，啊，这个地还有脱了。啊，你等等，地下暖和了，咱把干活也老不脱，你又不干了。我干了，我不挣你的活吗？你还挣我活？你就没干过这样的活。我说对吧？你说这我不跟你反讲。啊，反正是对了。你看我脚拖的地，你又进去给我走一遍。男人是在外边打江山的。你给我出去，赶紧的。你这怎么也干上了？上雨。我上里边的嘛，不叫我上，把我撵出来了。不行，听我的，你上雨面吧你，别上外面。我就不，我就上外边。上哪还不碍事，是吧？淌汗了，臭的。拿点土豆烧着，这都是自己家菜园种的。妈给准备了那么多菜啊！水萝卜、米豆、洋葱、大蒜，还有葱。你看这米豆，上太原摘的，2大包。吃吧。烧了一车纸圈子回来，烧了一车菜回去了，老的可能都这样。家里有什么都得要烧着。忙忙碌碌的一天又结束了。这期视频就到这吧哈，再见。